好，开始。Hey, no, I will be the dog. 好，开始了。好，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教大家怎么玩编剧 dry。然后我们是要，你知道，我要坐在太阳升起去放船，然后把它的泡放在水。放一艘船，我们要先找出一艘船，然后让它 teleport 转移到水里。太好了，你放的是哪一艘船？你是谁啊？没有很多船了，但是对，这是唯一一艘船嘛，叫做 Pontoon。Pontoon， 它叫 Pontoon。好，船现在出来了，要怎么转移？要先按 Shift C 是不是？这是把它的镜头锁住。现在你可以按 A 打，你可以按 A， A 是这个，或是按 A， 或按 S W， 往这边。S 是越来越远 ，W 是越来越近 ，A 是左拐，是不是？还有什么东西？那往右拐呢？知道。是不是 Z？ 但是啊，我知道，往这边，然后往前进。好，然后我们就到了海上。太好了，进到水里还是要在高高的地方。要从高高的地方。从高高的地方是。好，选好了地方以后要按什么？按 F 七。U，F 七 ，U。还是 Shift C 不能放开，再来一次 Shift C 按住了。什么？电脑卡住了。再一次啊，可以了。好 ，Shift C 按着找到地方，然后 Shift C 不要放开，直接 F 七。对了。这样子我们就把它转移到水里了，现在就可以开始开船。这是 T？ 对，那个是 T。You use T to go forward。T 应该是停下来啦 ，go back 吧。前进，你当然前进。那 G 呢？你看你。哎 ，T 是前进诶，真的。那刚刚那个人怎么说 ？T 是后退 ，go back。那 G 呢 ？G 就这样。G 可以右拐。发生了什么事？失去控制，失去控制，船长。船开了。你现在按什么？我在往这边，但是他往这边。你在往右拐，结果他往左拐。好，我们的船失去控制了，走开向他是这样子。好，开始100，按 T， 它就会全速前进。你要搭船去你家。好，我要搭船去我家。你这是你的船，你的，就我们怎么有？你看看。对啊，我的引擎在水里。那个太好，我喜欢，这是你的船机的。好，好，你要去你家。我要开船去我家，我家在哪里？前方那个高高的高塔就是我家。哇，这是快艇，我的快艇进水嘞！你看船尾巴都是水，哇，快到我家了！那怎么刹车？啊，这艘船没有刹车啊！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撞不坏吗？哇，哈哈，是撞不坏。好，下来，下船，军上去了。好，你家了，在我家。那船怎么办？船要把它 teleport 到家里面吗？不要，你到家里不用。船在停了，他自己在停船。好，现在你要去另外，现在换天了。好，你要去另外一个地方。已经到了，隔一天。好，我太好了。到了，现在我要去，去哪？你要的地方。我要去港口。好，这个有很多货柜的港口。你跟我说什么时间刹车？好，我告诉你什么时候刹车。哇，棒棒棒棒！哇，现在刹车！耶！转弯，砰！好，下来。要下船吗？可是那个船没有停在港口。跟他要 teleport， 好。要 teleport 他吗？要把它转移到哪里？好，好，我帮你按。要的地方。我按 Shift 加 C。